中医圣手叶天士，总咳嗽那是脾不好。一张小医案，请你品读。今天我带大家领略的是中医圣手叶天士的一张治验心法。叶天士是谁？他生于1666年，卒于1745年，江苏苏州人士。他是中医历史上响当当的大家，是温病学的代表人物之一。他对于温病的辩证方法，如今写进教科书，是学生必学的内容。他在中国第一个发现了猩红热，为中华民族的繁衍生息立下功勋。但尽管如此，他晚年还是十分谦虚，谦虚到对自己从医的一生后怕不已。他曾经对后世子孙说：医可为而不可为，必天资敏悟，读万卷书，而后可接触济世。不然，先有不杀人者，是以药饵为刀刃也。就是说，他认为人要是当医者，必须天资聪明，读万卷书，下苦功夫，不然你就是用药来杀人啊。最后，他告诫子孙：吾死，子孙慎勿轻言医。我下面说的这个故事，就发生在叶天士身上。这是临证指南医案上记录的。有一次，叶天士遇到一个患者，年27岁，什么毛病呢？就是咳嗽，久嗨不已。1年来，患者咳嗽不断，用了很多药，找了很多郎中，都无济于事。渐渐的，患者整个人十分虚弱、倦怠，食欲不振，眼看起不来床了。家人见此，伤心无比，觉得可能的张罗后事了。这时候，家人灵机一动，托人找来了叶天士。叶天士一看，患者躺在床上，体倦神疲，食欲不振，看脉象偏虚。这个和一般的外寒数肺的浮紧脉以及肺内有热的滑数脉完全不同，后两者都是常见的咳嗽病因。再仔细一看，患者舌淡，右关尤弱。了解到这些后，叶天士果断给了一个配伍，这就是黄芪建中汤。什么是黄芪建中汤啊？它其实是张仲景在《伤寒论》里头记载的经方之一，是在小建中汤的基础上加了一味黄芪。它的基本结构就是桂枝、炙甘草、大枣、芍药、生姜、饴糖、黄芪。这个配伍最初是用来温补中气的，治疗胃中虚寒而痛兼脾虚气弱的症候，而应用的结果也是不出叶天士所料。患者在服用之后，咳嗽渐渐消失了，而且身体逐渐有力，最后恢复如常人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用一个小小的补脾益气的黄芪建中汤能够改善咳嗽的症状呢？临证指南医案里头用7个字来概括，就是接气机不相接续。什么意思呢？你看我们的肺行呼吸之事，一呼一吸之间是不是相互衔接顺畅啊？即便是单个的吸气的过程或呼吸的过程，也是绵长顺畅的，对不对？这样的呼吸质量之所以能维持，有一个基本前提，这就是肺气充足。肺司呼吸，主宣降啊。如果肺气不足，则呼吸失常，宣降失常，其结果必然是在一呼一吸之间，或者在呼气之时、吸气之时发生咳嗽啊。这就是所谓气机不相接续啊。对于上文医案里的患者而言，结合其偏虚弱的脉象，以及食欲不振、倦怠乏力等症候，可以想见问题就在气虚上，而且主要的根源还在于脾。脾属土，肺属金，土能生金，脾为母脏，肺为子脏。脾土虚弱，母病及子，则肺精不生。所以要想改善，就得虚则补其母，通过补脾来补肺气。这就要求医者必须脾肺双补。于是就用了小建中汤加黄芪所组成的黄芪建中汤。这里头黄芪补益脾肺，大补脾气；小建中汤温中补虚。这样一来，脾气强，肺气增，气机接续有常，当然就不咳嗽了。这就是整个思维过程。我把这个分享出来，供大家参考借鉴。其实到了眼下这个季节，咳嗽的人越来越多，尤其是老肺病患者表现明显。我不能说每一个久嗨之人都源于脾虚，但是由于脾胃虚弱而久嗨的人实在多见，他们很多就藏在老慢支的患者群体里，常年用药，常年不愈。我希望我的视频能帮助其中一些人找到病因。如果您感觉自己是这么回事儿，您一定要在中医师辩证指导下来借鉴应用黄芪建中汤。好了，关于叶天士的故事我就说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